这个是接在门禁一体机上专用的12伏的门铃，总共4芯线，红黑2根是供电，另外2根是蓝黄是信号线，绿黄是信号线，然后短接一下就会听到有铃声响。平常这2根信号线是接在门禁一体机上的，现在试一下铃声，短接一下看一下。声音清脆响亮，非常好用，价格实惠。